ゴーゴーダイノ。はい。快点击这里，订阅我们吧。都准备好去探险了吗？嗯，准备好了。今天的探险就是寻找新品种植物。好，我们要找出从未发现过的植物。嗯，从哪里来的香味？嗯，好香啊，闻起来真不错。哇，发现了一种很神奇的植物。这是什么植物啊？这是一种很神奇的植物哎。好，这种植物是从未在书里看过的，肯定是从未发现过的植物。嗯，好香的味道。不行，那是有毒的植物。木耳，乱吃东西很危险的。这是什么味道？这是什么果实？好臭啊，得带回去研究一下。舒服多了，木耳，我们就寻找其他植物吧。我得快点离开这里。怎么会有黏黏的液体？好奇怪哦。好吧，求助帮帮龙吧！帮帮龙探险队，帮帮龙探险队，我是汤姆，是紧急状况。糟了，无线电装置坏了，可能是刚刚掉下来的时候坏的。为什么会融化呢？不会是因为这个液体吧？难道是食虫植物？救救我！你们都发现植物了吗？好。那我们拿出来看看吧。好的。怎么都是一样的植物呢？这个植物叫玩偶的眼睛，是一个很特别的植物，但已经是发现过的植物。汤姆呢？谁看见汤姆了？我用无线电联系汤姆吧。汤姆，不会是……不会是被恐怖的霸王龙吃掉了吧？乐平，不要乱说话。是啊，汤姆肯定会没事的。我希望也是，但是如果发生什么事怎么办啊？那样的话就会很危险。那我们赶紧去找汤姆吧。帮帮龙。出动！乐平，快乐力量变身。勇气力量变身，怎么办？你在那里干嘛？你不要吃我，我一点都不好吃。你在说什么？我只喜欢吃这种植物因为你长得很凶，我以为你是肉食昆虫。你怎么在那里面啊？因为闻到很香的味道，所以我以为是好吃的。这就是这个食虫植物的战略，像我这种聪明的昆虫绝对不会上当的。原来是这样，你能不能救我出去？好，知道了。我介绍一下我自己，我叫古马路。好啊，陆叔叔，我叫汤姆。汤姆。好，准备好离开这里了吗？好，你踩着我的背爬上去吧。谢谢。终于逃出来了，谢谢你，陆叔叔，我一定会报恩的。
别这么客气，我们要互相帮助啊！陆叔叔，快救救我！陆叔叔，糟了！汤姆，智慧力量变身！奇怪的植物。知道了，我们现在过去。这植物真的很奇怪，它长得很像一个马来王猪笼草的食虫植物，但比它还要大。什么是食虫植物啊？就是捕食昆虫跟动物的植物。那是什么？我去拿出来。这是汤姆的无线装置。陆叔叔，陆叔叔，你还好吗？看起来没事。差点出大事。原来还没完呢。陆叔叔，你没事吧？目前还没事。他们在干嘛？可能把我当午餐了。午餐？我是专吃翼龙的肉食恐龙。本来是想吓唬他们的，但行不通。原来汤姆被困在这里呀。汤姆，是不是有点胖胖的那个恐龙啊？你看过汤姆吗？看过，他掉进这个植物里面，是古马路救了他。古什么？古马路。古马路？那是什么啊？我问一下我爸爸。爸爸，古马路是什么恐龙啊？你说古马路？它不是恐龙，它是昆虫，是生存在恐龙时代的巨大昆虫。第二，打开恐龙百科全息图。古马路是一个存活在古生代的节肢动物，类似于现在的百足虫，但是身长可以达到2.6公尺以上，是一个巨大的昆虫。以前地球的氧气很丰富，所以可以长到很大。原来是这样啊！那是古马路救了汤姆的吗？但是风神翼龙突然出现，把古马路抓走了。好可怜！什么？那汤姆呢？那个朋友边喊边往那边追去了。那我们快追过去吧。怎么样？好玩吗？游来游去的。那是什么？这是我做的翼龙玩具，看来他们还蛮喜欢的。那好，我们趁机逃跑吧。爬上来的时候很匆忙，不觉得这么高，但现在这么一看太高了，爬不下去了。用这个，谢谢。以为永远回不到地面，多亏了你，谢谢你救了我。刚刚你也救了我。好了，我们回家吧。他又回来了，吓死我了。汤姆，我们来了。小心，该怎么办啊？等一下，你冷静一下。你有姐姐该怎么办？猫，不要靠过来。这是什么味道啊？终于赶走了。莫尔，看到植物的力量了吧？那
么大的翼龙都被赶走了。哇，好难闻，能不能盖上啊？谢谢大家，幸好有你们在，要不然就变成他们的午餐了。别客气，我们要互相帮助嘛。大家好，现在是恐龙之歌时间。我有一百个躯干，两百个腿，我是草食动物，咕马路咕马路，年生年叫无声无息，悄悄走过来，像你一条的草食动物，悄悄的靠近你，亲切的和你打招呼，不要被我的外表，不要被我的外表吓到。我有一百个躯干，两百个腿，我是草食动物，咕马路咕马路，年生年叫无声无息，悄悄走过来，像你一条的草食动物。我是喜欢吃植物的草食动物，丛林的节肢动物，咕马路咕马路。我有一百个躯干，两百个腿，我是草食动物，咕马路咕马路。 Go Go Dino， 嗨，快点击这里订阅我们吧。